心烦想找人倾，你可以立即打来 CBN 关怀热线，我哋好想关心你，与你同行。你仲可以用 WhatsApp、WeChat、QQ 同 Skype，CBN 愿意同你拍住撑。欢迎收睇第499集嘅《星火飞腾》，下一集就系500集啦，可以播足16年，祝福万千观众，全赖有你以祷告用金钱大力支持。期望你繼續拍住撐 CBN 渡過2020年的財政危機，願星火長燃，讓生命燃點。今集的主角十幾年來一直很撐我們，出錢出力還出埋面，因為他就是星火的主持，去年退休之後移居加拿大，你一定估到是誰。沒錯，就是萬德康 Isaac。 不夠之前我們飛到當地探他。Niagara Falls 幾十年之間嚟到呢度咧，都不下真係七八次，見到嗰啲水咧萬馬奔騰咧，就諗起主耶穌話：信我嘅人要喺你嘅腹中湧出活水嘅江河，求你使我嘅生命成為一個嘅流通嘅管。離開生活咗17年、服侍咗17年嘅地方，呢班人係我唔捨得嘅，關係係我唔捨得嘅。不過我相信天涯若比鄰，主內的團契彼此心靈相通，有空想來探望我，我很歡迎，盡地主之誼，包食包住。如果問萬德康 Isaac 何處是吾家，答案是香港和加拿大，因为他在两个地方都生活了一段时间。在上年65岁退休之后，他和太太 Conita 更移居温哥华。退休呢，老人家呢就怕冻了。拣温哥华的原因呢，就因为比较暖，有山有水，其实好像香港，很亲切。我是一个喜欢大自然的人，很喜欢钓鱼。这里就有很多鱼，特别有三文鱼。走下山啊，在大自然当中亲近神。我不喜歡出街吃飯， Isaac 退休，他開始煮嘢食，苦瓜、羊、蝦膠、燒肉，他整得很好味。很深刻的印象，沙省一個湖邊釣魚的經歷。我站在一個碼頭的木板上面，釣到一條咁長的一條很大條的魚。那條魚在個水裡面跳上來，一路打轉，然後就跌回落水。神都提醒我們，在這裡有很多的魚，有很多的人等待福音。感謝主，感謝主。我求其實成為牧師從來都不是 Isaac 的志願，雖然身為第四代基督徒，五兄弟姊妹入面排中間，他一出世就跟父母回教會，表面上甚至是一位出色信徒。人不但有身體，最後我阿嫲攞住本聖經跟我講：你知不知道你哋幾兄弟姊妹的名字都是我在聖經裡面找出來的。我出世的時候，其實我是很瘦弱的，甚至在很小的時候都患過重病，那時候叫八日咳。他就很盼望我得到健康，他就說我的名字是叫德康，得到就得，身心靈都在神的裡面是健壯。主日學、兒童、少年團契我都參加了，聖經問答比賽我通常都會贏，但發覺我和這位主耶穌若即若離。我就覺得自己很貪玩，小學的時候都要留班，中學的時候就入了一間私立的中學，還有同學去波樓打台球。中四我就和另一個同學就同一班高我們一年班的賭錢，原來他們有黑社會背景，去他們家裡我們贏了。咁我隔離嘅同學咧就唔識死啦，就同人講：我哋唔玩啦，而家同我計數。佢就話：攞錢啊？咁樣啊？得，出嚟啦！出咗門口咧，一百萬滿，我就俾人一錘打埋嚟，跟住咧就捉咗我同學咧，就去咗後樓梯喎，好似卡通片咁樣。咁我就聽到咧，
即係有啲圓圈交叉聲咁樣嘅叫聲，哇！我就好驚，就由另一個嘅後門咧就飆落街，真係好抱歉啦，嗱，真係自求多福。沿住電車路咧，就一路行，突然間有個意念咧，佢話：如果你繼續咁樣嘅人生咧，你有冇諗過有一日你可能咧會死喺街邊？唯一幫到你嘅，你翻教會。好大嘅震盪係神提醒我。呢次教訓對 Isaac 係當頭棒喝，佢開始對信仰認真，努力讀翻書。在1975年考入中大读大众传播，一心做导演。不过两次同死神擦身而过的经历，令他改变主意。有一次落去僭建的储物房的屋顶，是一个嘅石棉瓦的屋顶，去执一啲嘢。咁我咧平时都落过去系冇事嘅，但系嗰日如常咧就跳落去，点不知一跳落去，个屋顶就碎，成个人就插落去啦。千分一秒之間，我就凌空咧踩住一塊黑色嘅物體上面。原來我踩穿咗左手邊個屋頂，企喺個單身衣櫃企正，冇企多冇企少。黑掹掹嘅房間裏面有個光柱嘅圈喺度，當望住嗰個圈，好似神喺嗰度。然後我感受到有一把聲音同我講：，你知唔知道你條命咧係我留住嘅？我在當時的五台山做過曬鋪設了一些人物，為自己將來的工作做了一些安排。幾個月之後，我就去了當時的亞視就做實習的新聞記者。有一次就要去採訪，是剛剛打八號風球，出隊就是兩個人，一個記者一個攝影記者，他就做了司機。一上車我立刻戴上頭盔，攬好安全帶，去大窩口看看打風的情況。那個位置是一條長命斜的，架車在個斜路那裡就跣胎，高速就衝埋路邊，迎頭就撞埋條電燈柱。當我再有意識的時候，摸下塊面就有啲血，睇周圍嘅環境的時候，唔睇又自可，一睇嚇咗我一跳。左手邊咧係完全冇欄杆嘅，係一個幾十米的懸崖，那個嘅聲音再響起，你知唔知道你條命咧係我留住嘅？原來生命完全唔喺我掌握。你可以有很多規劃，但是謀事在人，其實成事不在人那裡，在神那裡。那一刻開始，我知道我要做一個人生的很大的轉變。一起經歷轉變的還有 Conita， 他們在大學認識，是同一學系的師兄妹，在82年結婚，40年來一直是 Isaac 最大的支持。我哋大家都是中大的校友，偶然機會在飯堂裡面擦身而過，覺得有個女仔驚為天人。後嚟就知道她轉咗嚟我的系裡面咧，仲做我的師妹。有一次同 Isaac 行街，我就挑戰佢嗱，對面有個垃圾桶，你食完個蘋果丁，可唔可以掉入個垃圾桶啊？咁佢就一掉就入咗去。佢係可以用橡筋彈烏蠅，好有趣。一次我哋一起做功課，去沙田一間嘅安老院採訪一啲嘅人瑞，交咗功課啦。咁咧，竟然神就直接再同佢講，叫佢咧去翻去探嗰個老人家，同嗰個102歲嘅老人家係去講福音。隔離牀嗰個婆婆就話：哎呀，我都想聽。過了一個月，再去姑娘就告訴我，你來了那天之後，那個人瑞就過了身了。再過第二天，她旁邊床那個又過了身了。哇，我當時就很害怕，怎麼會這樣啊？太太應該是你一生的摯愛，但是時時都有一種感覺遺憾，就是半生的虧欠。好努力去服侍神嘅時候咧，有時你好唔為意，將屋企人當係自己一樣咁樣投入，你自己可以去承受困難啊，但係咧就會拉埋屋企人一齊，所以呢種虧欠又反過嚟咧，就更加成為咧你要更加去愛佢，所以呢個係我自己嘅一個學習。我係萬牧師啦，多謝 Nathan。柔和謙卑係 Isaac 嘅座右銘。
不过他要经历过很大的伤害和挫折，才领略到这四个字的精髓。1983年，他入了异端教会，在总部加拿大读完神学之后，回港做传道。TVB 其中一位的导演在纽约读完了电影回来，他说他不做了，他要去服侍神，要做传道人。哇，我很惊吓，他都是一个的我的好像榜样。哇，你哪间教会呢？为什么会有这么精彩的教导，可以给你一个这么正向的积极的人生？那我跟着他回他的教会，他们很有爱心，很关心你，见到你的衣服单薄啲或者咧旧咗咧，买件新衫俾你啊！按照圣经嘅教导咧，佢哋系凡物共用，共用同一个前廊，有福同享，有难同当。哇！呢种嘅生活形态咧，其实系对当时嘅我咧系好吸引。后嚟呢位嘅创会嘅牧者就出现咗一啲嘅偏差，佢好似代表咗神，佢讲嘅说话等于咧系神嘅说话，同工甚至。將呢一位嘅牧者嘅講道全部抄寫啊，一字不漏。後來佢好似喺度操控緊我哋彼此嘅關係，大家咧有咩都同佢報告，好似咧彼此監視，甚至咧呢位牧者咧開始透露咧好多神俾佢嘅啟示啊，係只有佢領受啊。我哋而家嘅教會咧，先至係神最愛嘅教會啊。我就開始有問號出嚟。当局者迷到旁观者清，艾成好想去找出真相，直至身边一位同工被创会牧师诬告敛财，他终于的起心肝同这个服侍了17年的教会一刀两断。我要去找这位被他指控的同工，我要当面向他求证。我由满地河揸车横跨整个北美去到 LA， 铲上去温哥华，但我不知道他在哪里住，我没有他的联络，我只知道他在温哥华的 Regent 神学院读书。我就去到校园的门口，我走进去的时候见到有一班的学生在门口的梳发椅那里在讨论。突然间有个很熟悉的身影在我面前出现，我竟然见到就是这位我要找的同工。大家相拥分散很久，他就拿了他的存折出来，即係解釋俾我聽，佢話我完全冇佢所講嘅貪財啊等等，我就知道咧係呢位嘅牧者講大話。咁我就又揸翻車，我就翻去滿地河。我喺嗰一個月裏面，我揸咗20,000公里，我做咗人生對我嚟講一個創舉。神一路帶我入去，然後帶我出嚟，係要我經歷呢一個咁迂迴嘅教會嘅一條好陰暗嘅冷巷。神提醒我。我才是你真正要追求服侍的目标。有人问你会不会觉得好像浪费了呢这17年，但我觉得在神的计划当中不会偶然的，那个的创伤是巨大的。我要开始将一些异端甚至一些极端教派呢要展露在教会的面前，让其他的人不要好像我这样呢受到这些伤害。所以就引發咗咧有一個嘅事工出現，就叫做新興宗派嘅關注事工。之後 ，Isaac 留喺加拿大再讀神學。後嚟由於一班相見學員，佢喺2002年翻嚟香港，開始另一段長達17年嘅侍奉。每一次翻嚟咧，呢一班嘅學生咧，都同我講，佢話牧師，我哋坐住啲輪椅咧，好似好阻住佢哋。他说我们觉得这些教会不是我们家的，你可不可以跟我们找一个属灵的家？这一句的说话好像圣经叫马其顿的呼声。我就的起心肝，我说我要回来香港。宣道会北角堂有一堂的电梯从来没人用，那个电梯非常大，可以超大的电动轮椅都入到。当时呢星期六的晚间的崇拜刚刚开始没多久，900多人的教会坐了200-300人，所以很空空荡荡，我们所有轮椅离散完全没问题。堂主任见到他们由那堂的已经封闭了10年没用的电梯下来的时候，他就跟我说，我现在才明白呢，这部电梯呢等了你们等10年，今天
有幾百個嘅商團群體咧喺北宣崇拜，以教會為家。艾蛇喺2019年退休嘅時候，係兩間堂會嘅主任牧師。佢曾經喺以色列有半年嘅時間服侍中國民工，一直好關心呢班唔容易表達自己嘅男人。我同一班嘅男人組織咗一個嘅團契，我哋叫做男人天空，因為大地都屬於女士嘅。十五年啦，我哋繼續好興旺咁發展。開始啦，就有兩個弟兄咧就走嚟，你眼望我眼，大家都唔知講乜。咁我就攞住個吉他，就佢哋大家都係中年男士，咁我就同佢哋唱詩歌：銀也空，金也空，一生仿似木。咁然後我就講我嘅見證。我話其實咧，我同你哋都係一樣，一個罪人蒙憐憫，我都好似一個浪子回頭，好願意咧同你哋一齊天路同行。之後咧，佢哋就開聲啦，好開心就分享。咁佢就甚至咧帶埋拉埋其他啲弟兄嚟。於是者咧，短短時間就十幾個男人咧就聚埋一齊，每個禮拜咧就喺教會嘅嗰個嘅地庫嗰度一齊唱詩，一齊祈禱，一齊查經。完咗仲要走出去宵夜。啊！啲太太打電話嚟問你去咗邊啊？個個都話：牧師喺度。咁啊，啲太太就好放心。埋牧師咧。去到嗰啲弟兄姊妹當中，佢哋覺得好似陽光嚟到，個個都會好開心。咁我咪坐喺旁邊，我都覺得好開心。呢班弟兄咧，就每一個嘅生命都好似著咗火。向牧師，我哋要舉辦一個情人節福音晚會，未信主嘅朋友嚟，請佢哋食一餐牛扒餐。十幾個男人就十幾個家庭嚟曬，啲仔女咧就嚟擺台啊，即係做曬佈置。燭光晚會咁樣，有曬即係粉紅色嘅台布，然後啲太太煮好曬餸。原來咧，男人嘅復興咧係教會嘅復興，係家庭嘅復興。首先歡迎你啊，石。多謝你啊，碧心。今日係我第一次主持《星火飛騰》，我嘅心。阿石最廣為人知嘅身份就係《星火飛騰》嘅主持。由2007年7月嘅123集開始，直至481集，喺300多集入面，成為咗我哋最直接面對觀眾嘅橋梁。後會有期，再見。我係喺中文大學受傳媒嘅訓練，當時我要喺錄影室裏面咧，係坐喺攝影機嘅面前咧報導新聞。接近30年，我離開咗媒體，我竟然再坐翻喺。錄影室裏面對住鏡頭，嗰種感覺完全一樣。星火飛騰嘅團隊咧，係一班好真心，亦都係好單純。每一次我哋一齊祈禱開始。最近我喺波士頓傳福音嘅時候，有個姊妹埋嚟同我講：，麥牧師，我認識咗你好耐噶啦。我哋呢個嘅團契咧，每一日都要睇星火飛騰，甚至有一個姊妹埋嚟同我講：，牧師。其實每一個晚上咧，我唔睇星火，我係瞓唔到覺，真係好大嘅鼓勵同埋好震撼。我哋嘅服侍真係可以咧祝福到好遙遠嘅地方嘅一啲嘅肢體。感謝主，我哋已經平安咧到達咗多倫多啦。嚟緊咧，我哋仲有3日嘅報道會，CBN 100人遺書嘅報道會求主賜福我哋。上年 CBN 嚟到加拿大，同 Isaac 喺多伦多同温尼伯主领多场聚会，因着30年前嘅一个梦，令佢从来唔敢怠慢。今年1月喺温哥华仲有新嘅目的。6.4事件嘅当天晚上咧，我就向神祷告，佢要我点样参与佢嘅工作。当晚神俾咗个梦我，我系喺个海滩嗰度咧钓鱼。期間咧，我就聽到有個聲音同我講：啲大魚咧唔喺岸邊嘅，係喺水深之處。我就望到水平線，當時海天一色，但係風起雲湧。我就喺度掙扎，要唔要出去？個聲音再講，佢話到7點咧就乜嘢都冇得做。我就即刻望下手錶，當時係4:30，我就拖住隻船就出海。這個夢一路喺我服侍嘅生涯幾十年裏面咧。就成為一個好大嘅推動力，時間好緊迫，1小時如果有12格，每一格係1年咧，由4:30到7點就係30格，8964，30年之後就係2019年，就係我65歲，而係我要退休嘅時候。但係有啲弟兄姊妹就同我講，七
點鐘咧，唔係 7 p.m. 會唔會係 7 a.m. 咧？香港嘅七點鐘，如果喺另一個時區，舉例喺加拿大就係七點嘅早晨。如果真係神俾我恩典，有精神有體力，我係樂意去繼續咧嚟到去服侍。讓耶穌接納你時，有這種體驗。CBN 最近一辦的遺書，過去我們一路的星火飛騰，透過媒體所產生的福音的果效，我在報道會裡面我就能夠親身感受不同的人，他們回應呼召，他們信耶穌。歡上聚會當中有弟兄姊妹，香曼牧師，好像你沒什麼點衰老，你說退休我都不太信。我說這個是一個禱告蒙應允，我不是求自己的容貌，我其實是求緊神俾我體力和精神繼續嘅嚟到服侍。所有弟兄姊妹為我按手祈禱，我係帶住呢種祝福咧嚟到離開。相比我頭嗰17年，我帶住咒助離開門徒會，我係俾百幾個同工傳道人責罵我，神將咒助反而成為祝福。保羅話：向著標竿直跑，直等到我領受從上頭召我去領的獎賞。我盼望有一天所有我牧養過的弟兄姊妹都跟我站在神面前一起領受這個的獎賞。講個秘密給你知，其實我們一直很想找 Isaac 拍星火，不過一方面他在香港忙著兩間教會的服事，另一方面他做主持，講回自己不是很自然，所以今次一有機會，我哋即刻捉住佢傾餐飽。Isaac 俾人嘅感覺和蔼可親，點估到原來佢細個咁調皮、咁反叛。不過耶穌從來冇放棄過佢，從一早對佢嘅生命有計劃，就係牧養一班信仰上嘅羊仔，將佢哋帶翻耶穌身邊。不過 Isaac 走上服事都唔係一路平坦，頭17年誤墮操控性教派，信心受挫，傷害好大。慶幸他醒覺得不算遲，之後的17年回香港盡心竭力跟隨耶穌牧養教會。雖然 Isaac 到了退休年齡，不過他服侍的心從沒停止過。現在他去到加拿大繼續牧會，一邊跟太太享受生活，一邊又跟 CBN 四周圍傳道，永不言憂。因為他知道耶穌是他生命的 boss， 一日沒有收到 order， 一日都不會停。可能你都信了耶穌，我挑戰你好像 Isaac 那樣獻上自己為主而活。如果你願意回應，請你跟我和耶穌聊幾句偈。親愛的主耶穌，多謝你差遣我成為你的門徒。主啊，求你給我有信心踏前一步，給我去捉緊你給我們的大使命，繼續去用信心去傳講你的福音的道理。多謝你愛我，主耶穌。這次家國行程，Isaac 除了受訪，還和我們一起主持了6場聚會，向過千人介紹耶穌，分享福音。我們都很想介紹耶穌給你認識，歡迎你打來 CBN 關懷熱線，號碼是3188-3803，你亦可以透過以下的方法和我們聯絡。如果你願意與 CBN 同行，請你參加 CBN 拍住撐計劃，用金錢撐住 CBN， 同我哋齊齊發掘最貼地、最動人嘅生命故事，實行一人一故事，拍住撐香港。你嘅留言一直都撐住我哋，好似早前有位觀眾喺 WhatsApp 咁講：以前我對驚恐症唔係好認識，睇完492集《驚恐七星期》知多咗。呢條片係神學院嘅老師傳出嚟，相信會越嚟越多人睇。CBN 加油，繼續拍多啲感人故事，讓人得幫助，讓主得榮耀。多謝呢位觀眾咁撐我哋，好開心星火飛騰可以鼓勵每一位觀眾。CBN 一定會繼續努力拍更多好似淑娟姐同 Isaac 既精彩又激勵嘅生命故事。請你立即追蹤 CBN HK 嘅 YouTube 頻道同 CBN Hong Kong 嘅 Instagram， 仲有星火飛騰嘅 Facebook。呢幾個地方都是我哋發布最新影片的平台，請你緊貼 CBN， 俾 comment， 俾 like 同 share， 同 CBN 拍住撐，祝福更多人。要向耶和華歌唱，稱頌他的名，天天傳揚他的救恩。神在太美好，齊衝。